通常每天晚上结尾会有一首歌，是别的部落都没有，而且那个是象征性，就是会围着圆圈圈，就是团结。可以认识异性的时候，我要打扮得越华丽，然后吸引生来对你的关注。海岸阿美族祭典叫做伊犁信，大家就跟着我的视角一起探索下去吧。Hello， 大家好，我是 Bessie。今天呢，大家可以看我这个开场白的地方非常的 chill。那我现在人位在台东的长滨，第一次来长滨，在这边你不管到哪里，可以非常轻易的看到长长的海岸线在你的身边这样子无止境的蔓延。那这一次来到长滨，主要是要来参加他们这边海岸阿美族祭典，叫做伊犁信。这边呢也是有非常多个部落，那他们各个部落举办的传统仪式呢都非常的不一样。长滨这个位置呢其实蛮特别的，它位在台东的最北边，而且这边交通其实蛮不方便的，就是这里没有火车站。我是搭火车到花莲之后呢，要坐大概2个多小时的公车才来到了这个长滨这个地方。就算交通可能有一点点不方便，还是无法阻止我想来探索它的欲望。大家就跟着我的视角一起探索下去吧。还没开启订阅、开启小铃铛的朋友，在影片开始前记得按下订阅哦。就我们一般的认知与印象，丰年祭是以歌舞的展现方式来贯穿整个祭典活动，而在伊犁信的祭典期间，会由3个重要的环节所组成，分别是迎灵、鱼灵和送灵。我们知道传统的阿美族呢是母系社会，这边呢很特别的是，我们可以看到在伊犁信的祭典期间，是由男人的年龄组织为中心来负责和主导进行祭典。可以看出伊犁信呢有着平衡社会结构当中两性平等的分工特性。另外也非常值得我们注意的是，在伊犁信的最后送灵环节，主要呢是由各家的妇女组成队伍，绕圈的持续歌舞，直到送神灵归去。在这边呢，展现的女性有孕育生命与安定生命的力量，也传达出阿美族母系社会的一个特色。这次分别在永福部落和胆曼部落认识了对于自身文化有着强烈认同的族人朋友。现在呢，我们就一起来听听伊犁信对于他们而言存在着什么样的意义。哪一号？我们现在呢在永福社区 Mononos 的伊犁信，可以跟我们稍微介绍一下你们这一身的，今天是最完整的服饰是吗？对，最完整的。那我可不可以了解，就是从头到脚你们都会穿哪些？基本的配备有哪些？女生的话就是会戴头饰，然后最主要还有这个片裙跟衬裙会有2套，还有这个左脚。对，这个叫达拉格斯，最重要就是情人带，然后一定要右肩左背这样子。如果反背的话，就代表说你家有丧事之类的。丧事就是要反带。对。所以丧事的话也是要回来参加，也是会参加。通常的话，可能就只有最后一天再跳。然后他的阶级的话，会帮他去他家，有点像慰灵还是安慰他一下，就会在他们家前面小跳一下这样子。对。情人带，对，是男生女生都要带吗？都要带。那男生女生会有什么不一样的形式吗？不会不一样，会以家族哪一家是哪一家会一模一样，特定的花纹，就是世世代代流传的。对，每一家都有自己独特的样子。对。那这个情人带会装什么？通常是空的，可是如果是像每天晚上会有一个情人之夜，就是假如说妈妈会把女生牵到男生的旁边牵，就是可能说对妈妈或者是爸爸会带，所以不能自己，通常不会自己对，因为他们都会说这个爸爸会很喜欢他，就会把他带过去他旁边。如果他们心仪的话，通常以前的话会交换，可能会给情人带，但是现在的话就可能就会塞个槟榔，所以在里面就说他心仪他也心仪。那你有找到了吗？我有。你是透过这个仪式吗？不是本地，对，不是本地。了解。那你觉得我们这边的伊犁信跟其他地区，就是你们特别不一样，比如说歌啊，或者是什么？你觉得你有发掘到特别独特的地方？对，独特就是因为我们通常每天晚上结尾会有一首歌，是别的部落都没有，而且那个是象征性，就是会围着圆圈圈，就是团结，而且那个手就算你再怎么痛，都不能断，就代表说你的部落的那个凝聚性这样。那首歌很重要。最后一首歌。对，每天晚上最后一首歌。
我发觉到你们这边牵手的方式不太一样，对不对？跳舞的时候，你们会是怎么牵？通常我都会以这样牵，可是如果男生的话可能会小拇指牵。你说男生跟女生的话，不一定，就是男生可能都会小拇指。男生跟男生是这样子牵，很可爱。女生会像我的话，可能就是抓，或者说有些人会习惯只抓一指，可能很会流汗。哦，你们真的很辛苦，就在这种7月最热的时候，真的开心感动。你们这样来，我也觉得很感动。每年都很期待，最期待比过年还期待。就走这个时间，大家都会一起回来。对对对，这个嘛是我妈妈自己今年做新的给我，因为我现在已经届龄30，我妈妈就想说给我带一个比较花俏一点，因为通常都是越年纪越大会带越多更多样式这样子。他们可能比较年轻的话，可能会不好意思戴。年纪轻的时候要稍微保守一点，内敛一点。对，头饰也会不一样。依年纪的话，对，都会不一样。我这一套就是从我国一穿到现在，对，20年，对，20年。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你们这个阶层，还有你们身上穿的这个头饰啊，还有服装吗？拉多故事的意思呢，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那个山顶啊、3人线这里，这个都是老人家传下来的名字，我们就是习用的，所以名字不会改，那个阶层名字如果你在被命名之后呢，就是一辈子跟着你。比如说我15岁是这个名字，我一直到我离开都是这个名字。哦，片裤嘛。我们今天没有穿片裙嘛，里面。可是你们这个就也蛮特别，这个对这个德勒臀围，但是每个人颜色都不太一样，每个人颜色不太一样啊，每个家族做的都不太一样，然后就连这个情人带也是，每个家族的图文啊、使用的颜色啊、花纹啊，都代表每一个母亲的期许啊。有人会是全黑的，有人是彩色的，我们都会不一样。那个缠头是打莉莉，所以这个是要当天这样缠出来。他帮我当天一定要缠。以前的老人家头发比较长，他们可能会用针法混着布一起缠。像我们到这个年纪，我们现在是30出嘛，334。等我们到40岁了，我们就不戴这个了。越年轻越华丽，返璞归真。就是可以认识异性的时候，我要打扮的越华丽，然后吸引女生来对你的关注。上面这边就会弄得很缤纷这样。你看它的就比较华丽的，它有这个坠饰。就是从后面看，如果我是客人的话，我不会这样子，你是谁？你是谁？这样子都是从后面觉得这个人的背影哦，姿态呀，然后肩膀啊、头饰啊，就会想关注这个人。到这样绕过去的时候，觉得原来他是长这样子。注意到你们这边很特别，长辈男生他会戴那个牛仔帽，对，然后穿皮鞋，可以跟我们稍微说明一下吗？牛仔帽的意思就是青年干部掌管下面的人，所以他们戴帽子以做区别。等到他们做满任期，比如说4年或是3年，他们就会把帽子换掉了，就做到内圈了。他们就变成马多阿塞的最小的5圈外面那个没有戴帽子那个就是最小的阶级这样子。这个都是妈妈自己亲手织出来的吗？对，这是妈妈亲手自己，这个是刺绣啊，它是没有办法打印的。这个就是我爸爸留下来的，就是我爸爸年轻的时候一直戴着，然后这个也是我爸爸年轻的时候一直戴着。我们2个是比较坚持要戴这种传统的，因为对我看到现在其实大部分人都没有这种帽子了。魔鬼毡，然后用那个毛巾套住这样子，毛巾套住是防流汗啊，可是就不通风。这个是很重，但是传统的样子，比较传统的样子。这帽子跟宜湾那边有没有什么？你问到重点了，因为你看海岸线呢，其实我们都是属于长滨乡宁浦村的，对不对？可是每一个像我们达曼部落的头饰啊，跟乌斯比啊，到伊纳努嘎，到白山岸的这4个部落都不一样哦。可是呢，我们为什么头饰很相像？就是因为当初那时候西方信仰呢来到我们东海岸的时候做的这个传教的时候，首先的驻点呢就是在那个宜湾部落那边会有一个渔湾堂区。那我们以前这2个部落是非常密集通婚的，所以呢在头饰上面的选用也会几乎相似。可是我们是隔了2个部落，基本上是没有很直接的生活的来往。就以现在来说，不过以前的通婚的那个制度呢，加上传教的方式，我们在年祭举行之前呢，我们会有一个教会的弥撒，那其实就是传统信仰跟外来信仰的最后的妥协了。追随这个信仰的过程当中是会有冲突的，所以最后达成一个协议，我让你拜，但是你不可以忘记我们这个外来信仰的真神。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美的不同文化的交融，彼此互相尊重。那有很多部落会因为信仰的不同，流失掉很多本来应该这个在地应该要有的传统的信仰。那我们跟宜湾不只是头饰很像，上衣也很像，对，还有连我们的屁股都很像，臀围也很像，没有绝对说哪一个部落比较传统比较纯正。我觉得那个都是时间一代一代传下来，每一个人然后每一个部落对美的观点不太一样，所以会有
慢慢的转变，但是这都是传统手艺留下来，它可以持续被保存，非常珍贵。对，这一次呢，我所看到的伊犁信对于族人的意义而言，不只是欢乐的迎接新年，庆祝一年丰收，纪念祖先，或者是未婚男女认识异性的重要时机，还有着青年男子们借由年龄阶级的组织来凝聚整个部落团结，还有每一位族人传承他们父亲母亲的叮嘱与爱的这个深厚意义。准备是要在长滨来画一个今年的句点。我这一次来其实心里有蛮多冲击的。大家如果看过我之前的影片，我有去过都兰的阿美族，那边是比较偏台东市区的阿美族。如果还没有看过影片，大家可以看这边。这次来到长滨，我去了好几个部落，有张园、吉纳鹿角、巴桑安、永福，在长滨沿海这一带。大家知道阿美族是台湾原住民人口数最多的，目前大概有21万的人口。我第一次发现各个部落真的存在着蛮多的差异，不管是他们的服装上、歌曲整体的氛围，完全是截然不同的。大家以为说阿美族就是一个样子吗？花莲、台东都有分布非常多的阿美族。其实我第一次知道说，原来不一样的部落都会有蛮大的差异。虽然我们统一的称丰年祭，但其实在阿美族他们不同地区丰年祭的祭典称呼就有不同的名称，像是长滨这个地区呢，它叫做伊犁信，在阿美族语的意思其实是在禁忌期间的意思，所以不是大家想象中的完全是非常欢乐歌舞的，其实是有更多严肃这些环节在进行。伊犁信呢，对于族人来说都是一年当中最重要，大家会一起回来团聚，感觉像过年对，其实就是很像我们过年的感觉。未来在不管是你经过这个台11线的公路，刚好有遇到他们在举行这个伊犁信的期间呢，希望大家都可以多保持一个就是非常开放式的心胸。稍微跟大家小提醒一下，如果你真的到了现场，想要了解或是想要拍摄记录的话，记得可能要多察言观色说，这个部落它有没有允许外宾来拍摄啊，或者是分享到社群媒体，跟主人打个招呼，或者问他们说可以拍摄吗？可以分享吗？尽量就是和他们保持一点距离，在外围来观看即可，是以不打扰到他们进行伊犁信的方式都是很好的，因为他们也很希望大家能多了解他们的这个文化啊，就大家来到这里，保持一个旁观者的一个角度，不要有任何预设立场，不要觉得说，他应该是怎么样，或是你知道的是怎么样。大家来到面前，就是看你眼前的最真实的样子，虚心的去学习。想要问一下，你会推荐大家来这边吗？我真的很喜欢长滨这个地方，你很轻易的一起床，眼前就是无尽的太平洋，然后后面就是海岸山脉。想要慢下自己的脚步，慢慢的生活啊，我觉得长滨真的是一个很棒的地方。这次的阿美族2024年的伊犁信就记录到这边。常进人的声音呢，就是来自这一位目前在长滨绿石盒子非常优质的这个青旅这边换宿的小帮手。是的，我叫彤彤，欢迎大家来这边吃早餐。跟大家说，就是我每次去不管去哪个部落呢，其实我的拍摄的伙伴啊，完全都是不一样的，都是我自己拍，大部分的时间都是自言自语。所以这次呢，很开心有彤彤当我的常进人，然后和我一起互动，这样。对，因为不是自言自语就可以发现他的本性。大家如果有来过长滨，对于长滨有什么印象，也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真的是台湾非常棒的一个地方。2024年的伊犁信就记录到这边，之后会再去探索更多的地方。对，希望大家继续收看。